吧。爱情要自走。宝宝，宝宝，宝宝，老婆，我好爱你啊！可以啊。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在想你。你知道我在干嘛吗？我在吻你。哈、啊。粉丝提问：口红色号是什么？厚薄的色号，我给你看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正确的色号方式。这是属于我的，就是色号，专属色号。在没遇到龙之前，我都觉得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好的男生？真的，是真的，是真的，我可以证明、啊。像龙哥这样完美的人，世界上已经很少了。哎，就后很幸运啊，就把就得到龙哥了。有你是我的福气。就后真的是就是大就是付出了很多，才可以得到一个这么完美的龙。要想当时的时候，那就费尽心思的人很多啊。但是在人群中呢，对，我只最后一见钟情啊。只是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浓一眼，再也没忘掉浓的笑脸。看看厚厚这期最和老公的头发比较没有，咱们等一下就等一下应该就直接关灯睡觉了吧。大王大王，咱们先去。对，我叫后带我去逛一下。现在你还想还要买点东西？对，现在你 还得去买点东西。去买什么东西啊？没什么。龙后撒狗粮的方式总是让人猝不及防。拿什么？唇膏效果，在我这。你看，有我在，我的唇膏就会随时放在身上，你知道吗？Hello， 你好。干嘛嘛？哎，干嘛嘛？你这个干嘛？你这个能不能理解一下我们这种单身汉啊？等一下再。你这个就很过分了。说实话，一点不是很快乐。这个。嘟嘟，我靠！你说嘴巴嘟嘟，哇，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你就回来呀、啊。你说对吧，嘟嘟，嘟嘟嘟嘟嘟。读一下花就会开了，嘴巴嘟嘟嘟嘟嘟嘟嘟，读一下你都回来呀。